北极城市多跌宕。你们在干嘛？这种事情怎么能不叫我呢？北极城市多跌宕，春卷多年我张狂，爱上几杯再见了，大家。你们一直跟我开玩笑，不管我愿意不愿意，可是你们这种行为对我造成了伤害。再见了，大家。我们是不是错了？定！哈终于被我逮到机会了吧？不是，不想这样走，怎么找机会把你们一网打尽？你们准备好了吗？那么问题来了，我该不该原谅呢？两只手不能离开筷子，筷子不能沾水。不过你来乱几句，我替你摆。好。是我表达能力不够优秀吗？沾水了，我想闹吗？你给我一百，我给你乱几句，不然吗？姐姐拉屎的声音。臭妹妹，给我拿点桌子来。叫美女，美女，叫超级美女，超级美女，叫超级无敌大美女，超级无敌臭美女。拉屎要用力，拉不出来没关系，至少放个屁。呀！小五，吃饭了。吃啊，怎么不吃？逗我呢，这怎么吃啊？舔盘子呀。宝沙拔罐帅。爸爸，你吃鸡腿吗？我不吃，宝贝。不吃给妈妈吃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你问你妈妈。妈妈，你吃鸡腿吗？吃啊，妈妈吃给妈妈。等会儿，咋整懵了来？你再问一次。爸爸，你吃公鸡腿吗？我吃。这是母鸡腿。我想要天生的人上的谁最亲你知道了吗？你老公管你了吗？大女儿你指望上了吗？谁是你小喵你知道了吗？谁对你好你心里有数吗？以后长点心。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。跟爸爸一起睡觉时，爸爸晚安。秒睡。跟妈妈一起睡觉时，妈妈晚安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妈妈，我要喝水。妈妈，我想拉臭臭。妈妈，你抱着我睡吗？妈妈，你抱得紧一点吗？我要抱得紧紧的。吃饭前，骨头，吃饭了。吃饭后，骨头，睡觉吧。不要不要。睡觉前，骨头，你要尿尿吗？不要。你要喝水吗？不要。睡觉后，妈妈，我要尿尿，我要喝水，我要吃饭。你给我站住！救命啊，马蒂！小五，你干嘛？他上次考倒数第二，这次考倒数第一，你自己说怎么回事？不划算。啊？不划算？不管考倒数第一还是第二，都要挨揍。我把倒数第二让给同桌，他还请我吃冰淇淋呢。站住！我保证不打你！你让我甩了。小五，我去玩游戏去了。去把衣服洗了。就玩半个小时。不行。那我就离家出走。再说一遍。早就说过你了，这要管我，那要管我，真是一点私人空间都不给。你要私人空间，那你就走啊。那我就走了。出门左转，过了天桥，现在右转。那里大爷大妈多，看他们要不要你。那我就去公园。那就得坐公交车，你先坐一路，过三个站，之后再转六号线，六号线之后坐七个站，再往前走右转，六个红绿灯就到了。走就走，走了我就再也不回来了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最好是，可是你身上有钱吗？小五，小五，开门啊，开门。
怎么不走了？不走了，不走了，开玩笑的。确定不走了？确定不走了。好，现在有一个光荣的任务需要你去完成。什么？洗碗拖地。大光头，好笑吗？晚了。瞬移。大家都一样，王八别笑乌龟。我帮你报仇，要不把奥斯卡也摘了？我拿去买。哎呦我的妈！来来来，今天看一下小五的关头。嗯。兔子，你干嘛？没事，开个玩笑嘛。谁拿了我的假发？在这里呀。何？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お。大光头。用这个手机可以接到20年后的你打来的电话。哇！送给你了。这次怎么这么大方？喂，我是20年后的你，一定要按照我说的去做啊！你说，晚上小五叫你吃吸管，你千万不要吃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啊，三哥蓉蓉，快来吃吸管，冰镇的，可爽了。晚上小五叫你吃吸管，你千万不要吃。哦，我不想吃。那你真好吃。早上就告诉他们，你说的太准了，以后我都听你的。好，从现在开始不要玩游戏，对小五好一点。啊？为什么呀？我喜欢玩游戏。你听我的就对了。还有，不要藏私房钱。啊？这也太难了吧？对了，我20年后发财了没有啊？没有，你的私房钱全被老鼠吃了。我就不信治不了你。这个计划关系到三哥的未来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不要被这个手电筒照到眼睛，否则会被催眠的。给我玩一下呗。不行，这可不能随便玩。有这么神？你照我一下试试。哎，哼哼。给我手电筒。好的。三哥，别玩了，吃饭了。哦。叫不动你啊？怎么，请不动你是吧？我不吃，我要玩。那我把饭给你送过来吧。不用了，我腾不出手。不用腾出手，我喂你呀。小五，那就辛苦你了。啊，游戏让你得到的是你的私房钱。我是蓉蓉，我是小五，我们感情互动了。我试一下，敢打小五？你吃了啥？准备好了没有？反击，必须反击！这样不好吧？你可以的，加油！不知道我在公报私仇，公报私仇，滚蛋好点！看什么看？你还想采访我呀？小五，他刚才收了钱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一个月给你20块钱零花钱还不够吗？真是的！不什么不？意思是我不对了？是奥斯卡。奥什么卡？敢做要敢认。钱是奥斯卡扔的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你也没给我机会呀。你的意思是说我错了？不是，我错了。行，我有一计可以帮你报仇。蓉蓉，奥斯卡把你口红弄断了。蓉蓉，你给我解释。
牌必须加料。你很大吗？四个 A。准备好受死了吗 ？No！双王下山。A 二大王都没了，我还剩一个 K。晚上。喝，快点喝！我错了，狼哥。